孩子咳嗽老是不好怎么办？当家里的孩子出现咳嗽症状的时候呢，家长都是比较紧张的。一般来讲，引起孩子咳嗽最主要的原因就是一个呼吸道的感染。那么这时候呢，家长应该注意加强护理，避免再次的一个交叉感染。但是如果咳嗽超过4周，而且孩子又没有合并发热、乏力、倦怠这样一些一般的感染性疾病的症状的时候呢，我们往往就需要警惕它是不是一个咳嗽变异性哮喘。这时候呢，就需要带孩子到医院做一个肺功能的检查，在专科医生的指导下呢，进行一个确诊。其次呢，对于小婴儿来讲，最常见的引起慢性咳嗽的原因还有胃食管反流。一些大一点的孩子呢，也可能因为心理因素而导致一个心因性的咳嗽。其次呢，对尘螨、对花粉过敏的孩子，可能在季节更替或者是冬春换季的时候呢，它会出现一个过敏性的咳嗽。也就是说，引起慢性咳嗽的病因是比较多的。家长如果说在家里进行一个常规的处理都没有好转的话，还是